贵宾大家好，请蔡委员长。那请委员长。哎，蔡委员长，扎西德勒，这什么意思？扎西德勒。不了解，抱歉。这句话一定要把它学下来。菊安，你跟他讲什么意思？问好，啊，谢谢。问好，对对对，谢谢，这句话要学下来。谢谢。如果你这句话会的话，大概委员对你的咨询就会客气非常非常多。谢谢。那连续三位姓陈的委员，然后不同党派咨询你，我会其中我是比较客气一点的。谢谢。但是也代表这个不同党派，但是对于这个蒙藏委员会，我们还是有高度的一个关心哦。是。那么虽然蒙藏委员会这个事务不多，预算很少，但是它的敏感度却是最高的。是，是。我实在很佩服你有那个胆识来接这个位置，因为虽然你刚刚详述你兼任了很多这个督导的这个工作，但真正这个工作，我觉得你要花加倍加倍的心力。是，那我认为过去你在律师界的这个口碑，我相信你只要用心，假以时日，你一定可以度过这个尴尬的青春期哦，赶快叮短郎，成为一个成熟的人。谢谢。但是我有几个问题特别要提醒委员长，你要把它先理清楚，而且这个问题是影响到台湾的发展，因为对照于西藏，那么就是会看到台湾，所以对于西藏问题的处理，就代表了中华民国政府对于自己台湾的前途未来的一些看法。所以我在这边先请教委员长，你可以不必现在告诉我答案，但你一定要把它放在心里面。是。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为什么在1997年的时候，李登辉做总统的时候，达赖喇嘛可以来台湾？2000年阿扁做总统的时候，达赖喇嘛可以来台湾？2008年马英九做总统之后，达赖喇嘛也表示过愿意来台湾参访，为什么总统已经进入第二个任期，达赖还是没办法来到台湾？什么原因？达赖来台湾，如果是信徒的这个申请他来台的话，我想我们这个作业程序应该都还是可以的。那他表达愿意来，为什么他不能够来？这个我想邀请方跟被邀请方都会有一些考量的因素，所以这就是第一个问题所在。是，就是因为西藏问题很敏感。是。那么之前是因为达赖喇嘛这个政教都是最高领袖，所以也许我们碍于两岸政策，所以我们有一些顾忌在。但是2011年，这个达赖已经辞去了在政治形式上最高领导人的位置，他现在是一个纯粹的一个宗教领袖。那么台湾有上百万的藏传佛教的信众，每年有超过500位的仁波切来到台湾弘法，台湾有将近500个藏传佛教团体。如果达赖喇嘛以宗教领袖的身份来到台湾访问，而且表达了意愿，我们愿意接受他来访问。乐观其成，乐观其成。要不要再思索一下？你要不要再去请示？后面有人要帮您，要补充吗？是跟委员报告，就是，达赖喇嘛作为一个与世尊敬的宗教领袖，那在台湾信徒信众有依程序要申请请他来台弘法这一件事情，就蒙藏委员会本身我们是乐观其成的，但是他整个相关的申请的程序和邀请的团体这部分，其实蒙藏委员会并不是主审机关，但是我们一定会表达乐观其成的态度。好，那这个是很好的一件事情。那如果大陆的班禅要来台湾，您是否也是乐观其成？那这些宗教领袖要不要请处长先帮您打个 pass， 免得你踩到地雷。这只要是宗教领袖，基本上面他依照程序提出申请，台湾信众有弘法的需求，我们都是乐观其成的。那但是他还是要依循本国的相关的法令规定制度提出申请，然后这边相关的权责机关还会做事情的处理，但是就蒙藏委员会一定会表达是乐观其成的态度。好，那我们欢迎班禅来，欢迎达赖喇嘛来，都是乐观其成。那我们自己的官员，蒙藏委员官员可以去西藏访问吗？用什么样的身份？
我们大家都知道，在西藏的部分大概分成几个部分来看，一个是西藏自治区，一个是甘肃、青海、四川、云南的藏族自治州。就藏族自治州这部分，大陆的管制是比较宽的，那我们随时都可以进去里面去做田野调查和相关的访问。那西藏自治区因为它的管制比较高，他必须要入藏函。那以前他们是不允许我们的官员过去的，但是在今年大家因为过去一段时间的互信，那他们也今年大概开始也可以进入西藏自治区去做交流访问。我们的藏事处处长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在西藏过于劳累，所以往生。 对，就是因为他意外往生，所以才暴露出这个问题出来。因为我们的处理藏事的官员可以到西藏最敏感地区去访问，但是我很想问说，那他去的时候跟大陆官方谈到西藏问题，他的观点是什么？他的前提要件是什么？我们才被允许去到西藏最敏感的地区去访问。这个部分我们向来都是认为说，民族问题是两岸所共同关注的，所以他们是借由跟大陆的那边中央民族大学合办研讨会的一个机会，所以顺利的取得了入藏函进去大陆西藏地区。那西藏地区当然相对的还是拜访他们包括地方民委有关于宗教的部分，也我们也去拜访了相关的那个人。处长，你讲这些都是形式，实际上现在我们政府各部门有很多的官员都已经去过大陆访问，但是唯独蒙藏委员会的官员，尤其是西藏的部分，前往大陆之前他的立场要很清楚，不是因为有邀请就去，说因为很难得就去，他跟其他单位不一样。说特别提醒委员长，蒙古问题相对单纯，包括海处长回答都很清楚他的立场，而且台湾跟蒙古之间的关系过去不错，现在稍微淡了一点，但是你都可以把它放在心上，因为这两个问题跟台湾息息相关，不表示搞藏独就一定跟台湾独立有必然相关，中间还是有很多可以去互相交流的地方。尤其我特别提到藏传佛教的部分，大概全世界对于藏传佛教最友善的地区，台湾不是第一也是第二。我刚刚已经数过了，台湾在藏传佛教的信众部分超过百万，全世界没有那么高的人口密度的藏传佛教信众，而且欢迎达赖喇嘛、欢迎仁波切来到台湾弘法的也是非常的热情，我们的供养也是非常的惊人。但是这么一个很重要的台湾对于宗教的包容度，却没有在中华民国的民主的这个形象上面得到很高于的重视，所以才会选你来做委员长。因为你是专业的律师，但你不是专业的蒙藏事务的专业人士。像不管是海处长，包括菊安委员，包括即使我们廖董事长，都是这里面的重点人士。可是很可惜的是，我们没有善用，所以包括廖董事长都要求去，我觉得很可惜。所以我希望未来我们对于不管是西藏流亡到台湾的藏人，包括藏传佛教的包容，我们一定要好好把它呈现。尤其全台湾现在藏人最多地方，你知道在哪里吗？桃园。对了，后面都跟你讲桃园。当年协助这一个流亡藏人在台湾能够定居下来，我跟菊安委员我们几位一起努力，从没有身份到有身份，在台湾定居，后来有人因为这样再转到欧洲，转到加拿大去，但是就让很多藏人对台湾给予了高度的一个肯定，所以后来还有第二批流亡藏人在台湾我们营救的这个过程。我不知道未来会不会有第三批，但是藏人对于台湾充满了高度的这一个友善的印象。甚至我跟委员长讲，在我们桃园复兴乡拉拉山上面有一个天眼山，藏人每年都会在那边做很多祭拜仪式过藏历新年。我问他为什么会选择天眼山，他说从这个角度看过去就跟他们在家乡看喜马拉雅山一模一样，你相信吗？这种思乡之情，说实在的，这个我们有很多可以去了解的。包括桃园还为藏人特别开办藏语的考机车驾照的
这种考试。所以我们有很多值得去称许台湾跟藏人的关系，跟西藏关系，但是因为西藏的敏感，我们忽略了很多跟西藏跟蒙古文化的交流。那蒙藏委员会过去几年来，包括蒙藏基金会对蒙藏文化的推广，我觉得撇开政治议题，我们有很多可以做的事物，教会台湾人去认识蒙古，认识西藏，也是一个很重要课题。所以我今天对委员长特别的予以礼遇，就是我知道你愿意舍弃很多的高薪来到这里，那也希望用你过去的专业的学习态度跟表现，给蒙藏注入更多的心血，好不好？谢谢。